你要是觉得你的眼袋长得太快了，越长越大的，你就每天晚上睡前都把它贴上，第二天早上起床再撕开。你要是觉得眼袋没那么严重了，就一小块凸起的，那你就想用的时候贴一贴。你的不用再贴了啊，你也不用再贴了，你再贴就浪费了。七天就七天，不满意就给我退回来。不管你是多少年的大眼袋眼纹，只要你对眼袋不满意的，你就用它试一试，不行你就直接退。有任何的不满意，七天无理由退全款。仔细看，这个明星吕良伟三次代言的新科技产品，居然能贴大眼袋与尾纹。晚上贴，早上揭，而且眼睛底下是非常的紧实。你要是觉得你的眼袋长得太快了，越长越大的，你就每天晚上睡前都把它贴上，第二天早上起床再撕开。开始我以为是假的，没想到是真的。两盒就够了，你这边不用再贴了，你这边的也不用再贴了。你要是觉得你的眼袋长得太快了，越长越大的，你就每天晚上睡前都把它贴上，第二天早上起床再撕开。你要是觉得眼袋没那么严重了，就一小块凸起的，那你就想用的时候贴一贴。